和突突正在行驶，五福突然刹车，他发现了受伤的蜥蜴。五福，去救救蜥蜴吧！五福和突突过来了，蜥蜴的大腿被仙人掌刺伤了。五福，带蜥蜴回基地治疗吧。五福把蜥蜴勾起来。突突，你帮忙带蜥蜴回去吧。把蜥蜴放到突突车厢，出发返回基地。到达基地，五福准备把蜥蜴拿下来，再把蜥蜴放到维修台上。巴士还在呼呼大睡呢。巴士，巴士，快醒醒，快去医治蜥蜴。巴士正在寻找药箱，找到了。巴士过来，打开医药箱。巴士，你先按住蜥蜴。五福把蜥蜴身上的刺拔出来吧。可是还有些小刺拔不出来。巴士在想有什么工具可以帮忙。想到啦！打开医药箱，拿出放大镜。巴士在用放大镜检查。不，还有小刺。五福，把小刺拔出来。五福再把小刺拔出来啦。巴士，拿些绷带过来。巴士来医药箱拿绷带，给蜥蜴包扎伤口。好啦，治疗完成啦。五福，把蜥蜴送回去吧。勾起蜥蜴，放到车厢上。突突和五福回到荒漠，再把蜥蜴勾下来，放回荒漠。做得太棒了！你们看，巴士正在路上行驶。嗨，巴士！不好，前方有一块尖石头。可是巴士并没有发现。哦，巴士撞树了！哎，什么声音？糟糕，好多落石，巴士需要帮助。五福突突，赶紧去帮巴士。小红和小蓝也一起去。到达现场啦！可怜的巴士倒在地上起不来。巴士别害怕，我叫五福来帮你。五福，赶紧过去帮帮巴士。用挖斗勾住巴士，开始往后拉吧，五福。加油啊，五福！哦，我的力气不够。突突，机器人们，快过去协助五福。突突就位，小红就位，小蓝就位，加油，扶起巴士。可是巴士好像不太对劲。五福，快帮巴士检查一下。
有没有问题？好像汽车轴承没有出问题。那到底是哪里出问题了呢？到前边看看。哦，是巴士的保险杠被撞凹进去了。巴士的轮胎也被扎破了。巴士的情况很不妙。五福，去拿温度计帮巴士测测体温。巴士，测一下体温吧。哇，巴士发烧了。五福，带巴士回基地治疗。你看，五福正在睡午觉。哦不，五福被陨石砸中了，他开始变得不对劲，变成了邪恶版五福。五福，快醒过来！哦，五福在谋划什么坏事？他要把消防栓砸坏。快停手啊，五福！糟糕，五福把消防栓砸坏了。不好，五福还要对路灯下手。五福，快停下！破坏路灯是不对的。哦，路灯被砸坏了。五福竟然还很得意。五福变得邪恶无比。巴士，快去阻止五福！机器人上车，突突出发吧！到达现场啦！你们看，五福正在破坏房屋。巴士，赶紧想办法阻止他！有啦，我们可以用铁笼困住五福。巴士突突，快去准备！就在这里设置陷阱。突突和机器人在寻找诱饵。看，前方有个蛋糕店。哇，好多蛋糕啊！突突，你们可以拿个蛋糕做诱饵。赶紧去诱捕五福吧！五福还在这里破坏房屋。嘿，看这里，有蛋糕哦！突突，快跑！把蛋糕放在陷阱里。巴士，准备好！